我有好几万个人要，几万个人要打死我。哦、我的天哪，那你是靠什么红起来的呢？靠一首歌。一首歌？一首什么歌？我的小可爱。我的小可爱。开始你的表演。嘿，我的小可爱，喏，皇冠给你戴啊，你要摸摸踹啊，好像有人在，小花花送给你，快来钻进我怀里，给你煮了小玉米，要乖乖吃完长身子。进我怀里，给你煮了小玉米，要乖乖吃完长身体呢。我不知道爱你是不是个贴心的理由，我只知道满足你那无理的要求。每天早上醒来都有你那美丽的眼眸，就别无所求。我的天哪！你刚经历了什么？就家里大人，你爸爸妈妈知道你？知道呀。知道呀，我爸爸天天看我直播。你爸爸，你爸爸，爸爸有没有说阻止你说？哎呀，就算了嘛，儿子啊，岁月还很长嘛。啊，刚开始有点，然后就不管了。管不了了？他怎么说你最开始的时候？就是把我收起来，一天天，比叨叨，比叨叨的。